牙签洒落一地，这个自闭症男人只是扫了一眼就脱口而出246根。弟弟还以为哥哥只是随口乱说，就问服务员，服务员说一盒牙签是250根，看我就说你是瞎蒙的吧。结果两人刚要走，服务员看了一眼牙签盒， There's more left in the box. 弟弟懵了，天哪，难道自闭症的哥哥还是个天才？但这依然改变不了他想弄死哥哥的想法。为什么想弄死他？这得从几天前那个噩耗说起。他叫查理，因为生意失败欠了一屁股债，只能先从58同城上找了一份卖车的工作维持生计。这天他下班回家时接到一个电话，是父亲的律师打来的，说他父亲去世了。按理说这应该是噩耗吧，可查理竟一点也不难过，甚至还有点想笑，这真是天助我也，可以拿遗产了呀。葬礼上他躲得远远的，一脸冷漠，就等着赶紧结束律师给他宣布遗嘱。女友不理解他为什么如此无情，查理说因为他从小在父亲眼里狗屁都不是，工作比他重要，金钱比他重要，甚至家里的那辆破车都比他重要。有一次他考了年级第一，想让父亲奖励他开车去兜风，不料得到的回复是一个字，滚。查理气坏了，当晚就偷走钥匙把车开走了，没想到父亲直接报警说他的车被人偷了，然后查理就被关进了拘留所。更绝的是父亲不但不保释他，还让多关几天给他点教训。从那以后查理就跟老爸断绝关系，离家出走了，至今没再见过面。现在父亲死了，他也终于可以尽尽孝继承遗产了。可当他听到遗嘱内容，当场就抓狂了，原来父亲就把当年的那辆破车留给了他，其他300万全都给了一个叫雷蒙的人。什么鬼？雷蒙是谁？律师说他无可奉告。行，你不说我也能查到。他到处打听，终于知道雷蒙是自己的亲哥哥，由于从小有自闭症，在查理2岁那年哥哥就被送进了精神病院，而这笔钱由精神病院的院长代为保管，凭空多了个自闭症哥哥，查理超级不爽。就算这样，那钱是不是也得分给自己一半啊？现在要想拿到钱只有一个办法，那就是让哥哥主动放弃遗产。怎么做呢？得先把他带走啊。他刚才听到哥哥一直在念叨棒球，就心生一计，跟哥哥说，走，我带你去看棒球比赛。哥哥果然傻，跟着他就上路了。就这样查理把哥哥拐跑了，但他忽略了一点，自闭症患者可不是一般人能搞定的。晚上他们住酒店，哥哥坚决不住，说这不是自己房间，床的位置不对，没办法只能给他挪床。6点半必须得吃晚餐，还得是指定菜式，查理只好给他订。8点钟是电视时间，9点钟是看书时间，没书怎么办？查理只能扔给他一个电话簿，没想到这他也能看进去，还一看就是2个小时。到了11点是他准时睡觉的时间。没错，自闭症的哥哥必须得按固定的规律生活，稍有变化他就会发病。第二天查理带哥哥去吃饭，没想到哥哥只看了一眼服务员的名牌就准确报出人家的电话号码。查理惊了，问他怎么知道的，原来昨晚那本厚厚的电话簿他只看了一遍就全记住了。知道哥哥有这才能，查理立马有了一个大胆的想法。这个自闭症患者有多强？比字典还厚的电话簿他只看一遍就能倒背如流。弟弟被他这惊人的记忆力吓到了，赶紧带他去看医生，结果医生一测试竟发现他的算术能力更强。医生一边按计算器一边问他213×123是多少，他秒答 38376， 这速度比计算器都快。接着医生又换了道更难的题，4343×1234，结果又是秒答53592062， 完全正确。医生不信邪，又问道：2130开平方根是多少？46.15519304。天哪，他竟然连小数点后面的8位都说得准确无误。查理没想到自己拐走的竟是个天才。之后查理准备带着哥哥回洛杉矶，因为父亲去世他就请了3天的假，现在必须得回去工作。谁知哥哥死活不坐飞机，说飞机太危险，还一口气背出了近30年所有空难的日期和死亡人数。查理一听就炸了，强行拉着他要去登机，可没想到哥哥嗷的一嗓子自闭症就犯了，顿时查理的尴尬症也随之犯了。没办法，他只能妥协开车回去。就这样3小时的路程变成了3天。可这还没完，刚上高速他们就碰到一起车祸。哥哥一看又不淡定了，立马下车说高速太危险，接着又开始背每年死在高速上的人和日期。查理被气笑了，只能让哥哥在前面走路，他在后面跟着，直到下了高速哥哥才上车。现在只能走小路去洛杉矶了，3天的路程又被无限延长。但更折磨人的还在后面，哥哥太执着于以前
前的生活习惯，每天要吃固定的菜，精细到鱼排必须得分成八块，到点就要看电视，晚一分钟都不行。没办法，查理只能在荒郊野岭找户人家给他看电视。然后在路上，哥哥又从兜里掏出一条内裤，那是早上查理给他新买的，可哥哥却说这不是纯棉的，他不穿。这一刻查理终于爆发了。What difference does it make? Where you buy underwear? What difference does it make? Underwear is underwear. 但为了300万的遗产，他也只能忍。晚上，两人去住宾馆，哥哥只顾刷牙，不回答查理的问题。查理气得一把夺过牙刷，问他为什么总表现得像个白痴，是觉得这样很滑稽吗？ Yeah, funny rain, yeah, funny tea.听到雨人，查理愣住了。原来在他很小的时候，妈妈突然去世，查理很害怕，于是就幻想出一个叫雨人的朋友。每当他孤独时，雨人就会给他唱歌，陪他玩耍。可为什么哥哥会知道雨人呢？就在他疑惑之际，哥哥拿出一张老照片，竟然是小时候的他和哥哥的合影。查理终于意识到，哥哥雷蒙就是雨人，只不过当时他太小，把 Raymond 叫成了 Raymond。 原来那不是幻想，小时候陪伴他的就是哥哥，只是后来哥哥进了精神病院，查理就渐渐把他忘了。这时查理打开水龙头想放洗澡水，没想到哥哥突然发狂，一边打自己一边大喊 I want burn baby water I want burn baby what baby me yeah me yeah。直到查理说自己没事，哥哥才慢慢平静下来。他摸了摸查理的头，转身走出浴室，可嘴里仍然在念叨着什么。查理终于想明白，哥哥之所以被送到精神病院，是因为自己小时候被烫伤。哥哥当时想救他，却被父亲误以为是哥哥把他烫伤的。他也终于知道，哥哥之所以愿意跟他走，不是因为傻，而是他一直都知道查理是他弟弟。从此查理就像变了个人，他不再把哥哥当麻烦，而是很耐心地照顾他。之后兄弟二人路过赌城拉斯维加斯时，查理突然想到哥哥那超强的记忆力和算术能力，这不就是一个人肉鸡排器吗？于是他有了个疯狂的想法。一个自闭症患者在赌场有多强？他能一次性记下6副牌。第一局查理看到荷官发的牌是4、6，立马就想弃牌，可哥哥说啥都不乐意。他告诉查理接下来就是花牌，而且花牌还有很多。查理听后一寻思，当即追加了6万筹码，结果下张牌果然是张皮蛋。接着庄家又连着翻出2张皮蛋，这可把查理给激动坏了。随着哥哥对游戏的规则越来越熟悉，推算的牌也越来越精准，查理各种超级加倍，把把都赢，短短2个小时就狂了20万美金。主管一看，立马通知老板说这俩人指定出老千了。老板立刻调出这桌的监控，可分析师来来回回看了800遍，愣是没看出任何破绽。他们哪里知道真正开挂的是哥哥的大脑。那不好意思，人家还真就记下了。眼看两人越赢越多，再这么下去赌场都得破产，于是老板只能把两人劝离牌桌。查理不想惹事儿，见好就收，麻溜带哥哥走了。靠着赢来的钱，查理不仅还清了债务，还包下了总统套房。随后他带哥哥去酒吧狂欢，在这里哥哥邂逅了一个美女，两人相谈甚欢，最后还约好明天一起来跳舞。查理真心替哥哥感到开心，还手把手教他跳舞。第二天哥哥准时赴约，可美女却没来，反而等来了赌场老板。原来那美女是老板派来的，目的就是套哥哥的话，结果哥哥就乖乖说出了自己的超能力。因此老板联合所有赌场把两人拉入了黑名单，此生再也不能踏进赌场。隔天两人终于到了洛杉矶，查理想在这里打官司争夺哥哥的监护权，没想到精神病院的院长也找来了。他告诉查理，就算你拿到监护权也得不到那300万遗产，不如我给你25万美金，这官司咱就别打了。可没想到查理却说，现在已经不是钱的问题了。这几天他想通了很多事儿，他觉得自己确实很混蛋，这么多年父亲多次联系他，可他却从来没理会过，所以他不该为父亲把他从遗嘱中除名而恼火。不过有一点他很不理解。Brother, why didn't anyone ever tell me that I had a brother? Because it'd be nice to know him for more than just the past 6 days.说完他没拿支票转身离去。到了听证会这天，局势从一开始就一边倒，负责人判定医生够专业也够尽心，还熟悉哥哥的病情，这么多年来把哥哥照顾得很好。而查理都干了些什么呢？6天里带哥哥赌博，让他开车，还多次逼得他犯病。况且他带走哥哥的初衷也是为了抢走300万遗产。查理知道自己没有胜算了，他怕没机会再见到哥哥，第一次说出了心里话。I don't know if I'm gonna have a chance to talk to you again.
But I just want you to know that what I said about I like having you for my brother. 哥哥听完，主动把头靠在弟弟头上，等抬头时，眼眶已经通红。最后，官司果然输了，哥哥要回精神病院了。上火车前，查理跟他约定，两周后一定去看他。而哥哥瞬间就算出，两周就是14天，就是336个小时。Which has 20,160 minutes, or 1,209,600 seconds.他是有多想念才会把等待的时间精确到秒。火车逐渐驶远，而查理站在原地久久不愿离去。这一刻他终于明白，父亲是爱自己的，他留给自己的遗产才是最珍贵的，那是一堂人生大课呀。因为父亲知道查理看到遗嘱一定会去找哥哥，他也知道通过跟哥哥相处，查理一定会明白，能花完的是金钱，斩不断的是家人。是啊，骨肉亲情能温柔岁月，也能创造奇迹。